彰化县政府持续关心彰化市安溪东路灾情。五日上午，由县消防局长萧家正担任指挥官，召集水利资源处、建设处等相关单位，再次召开第七次工作汇报，再次联合勘查现场状况，并由水利资源处长周廷章等人，联合专业技师工会的人员，依循国内防救模式，采灾区低空空拍方式，为当地大面积的建筑状况再次检测，以缓解民众的疑虑。整个地区是不是有那个坡地的一个灾害了，所以我们今天特别就是说利用这种无人的飞机来进行一个空拍的作业，那针对整个一个灾区的一个现场做一个全面性的一个探测，那会再跟那个卫星的一个地图来做一个比对。那如果说有这些崩塌的一个地方，或者是说有其他一个危险的一个区域的话那我们可以做立即的处理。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借由这个空拍全面性的一个勘查的话那也可以来化解这个民众的那个疑虑啦，那就是说减少那个民众不必要的一个担心，那这样子的话对整个一个坡地防治的一个作业那可以一个全面性的一个检查。为辅助大范围检视工作，以作为判析现况边坡有无滑动及变异情形，将运用无人飞行载具进行现况影像拍摄，借由边坡直升影像变异及卫星影像套叠等来分析有无异常情形，提供后续全方位防灾监测及严拟处置对策的参考。公益频道林俊明彰化采访报道。